这个黑暗三人组会不会有这个 combo 啊？哎，来刷一下啊。哦有哎，哦 ，Ladies and gentlemen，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继续收看黑暗上传的视频啊。那本期视频的话，给大家带来是咱们这个奥特次元卡牌第6弹啊。这次这个包装跟以前非常的不一样啊。这个怎么说呢？就是一个背后的一个大的背景纸啊，非常软，而且然后的话，上面6张卡牌是有一个这个胶条啊，这么粘着的这么一个感觉啊。这个如果说这个包装不注意的话，很有可能是吧，整个卡牌都废了啊！兄弟们，给大家表演一下念力啊！来，我就抓住1张卡牌，你看6张卡牌都一起起来了啊！这个特利迦，说实话，皮套是真的好看啊，这个跟某部假面骑士作品非常的像啊，是吧？01也是皮套。贼好看啊，但是剧情一坨屎，就是这么简单啊。那么黑岩也是买了07还有08弹啊，里面有那个戴拿，还有很多奥特曼啊，也希望各位观众老爷多多点赞支持啊。过2天到货了，立马给大家分享。那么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咱们特利迦了啊，哇，一下就给了3个形态啊，兄弟们，这个是那个永恒闪耀啊特利迦，然后是黑暗特利迦。然后是这个真理特利迦啊，Trigger Truth 啊，然后的话是3个黑暗巨人啊，这个不知道，反正黑岩也没买那个3个黑暗巨人的那个 U 盘呢，所以说这个卡片，哎，这边直接白嫖到了是吧？这个买了 U 盘的人，这不得哭死啊，兄弟们！废话不多说，给大家演示一下啊。这个剧中也是有登场的，特别帅啊，兄弟们！哦。哇，有点迪迦的味道啊！咱们再来跟双重剑联动一下。再来试一下2张这个最终形态一起刷啊，会不会有 combo 啊？哦。啊 ，combo 是有的，但是这个音效的话，就是一个复合音效了。看一下咱们的黑暗特利迦，这不直接赚到了吗，兄弟们？黑暗特利迦那个变声器我也没买，哎，白嫖了呀，兄弟们！哇！虽然说这个体验就是前面那个按 U 盘的声音没有啊。但是这个变声音跟必杀技还是能体验到位的，非常不错啊。然后是这个 Trigger Truth， 哎呀，又赚了，兄弟们！这个 U 盘我也没买，白嫖音效，可以啊，良心啊，这不算是变相背刺吧？哇！哇！这么屌吗？
屌爆了，兄弟们！当初看大结局的时候，听到这个音效，鸡皮疙瘩都起来了。哇，兄弟们，这第6弹必买啊，兄弟们！来看一下黑暗巨人。老音效全不全？啊，就是怪兽音效啊！啊，就这个，啊，就这个。兄弟们，这个这个特利迦那个 U 盘也是这个音效吗？我问一下，我不知道，没玩过。啊，贡哥，达贡。Dragon，贡哥啊，这个死的也是挺突然的，洗白了就死了啊！这个说实话，塑造的太匆忙了啊！他死的时候我都没掉眼泪。然后的话是这个卡姐，卡鲁米拉。啊，这跟我想的一样，我也觉得他是会奸笑的啊！哎呦，这有点恐怖啊，兄弟们！这个黑暗3人组会不会有这个 combo 啊？哎，来说一下啊！哎呦喂！哦！哇，可以呀！那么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了。那么喜欢黑人视频，不要忘记点击屏幕下方的订阅加关注。那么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